台北市学校的场地从6月20号以后就是全面性的开放。北市重大政策主持宣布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一肩扛起。上来领红包。或是参拜活动，市长柯文哲总是带着黄珊珊，增加媒体曝光度。看得出柯文哲早就钦点黄珊珊接棒下一任台北市长。我想最重要的是我们先把台北市政府的工作做好了，因为对市民而言，他们绝对不会希望说看到一个不安于现实然后又想东想西的人，应该是把眼前的工作做好，市民自然会有公平嘛。2022是不是柯文哲接班人？黄珊珊保持一贯态度，沉稳内敛，市政优先。毕竟他就算有柯文哲加持，挑战还是很多。尤其下一届市长，民进党来势汹汹，可能人选大爆炸。包括防疫有功的卫福部长陈时中、前文化部长郑丽君、新竹市长林志坚，还有立委选举一战成名的民进党智库副执行长吴怡农都被点名。我觉得像我刚刚讲的哦，陈部长是一个很棒的人选。挥军台北市，为台北市民多做一点努力。哦，我们的基地就是在台北啊。一听到市长选举，吴怡农赶紧点名人气最旺的陈时中，而曾经的对手立委蒋万安则是国民党呼声最高的人选。而基层里长说，2022市长选举已经点燃战火，各政党庄脚横向联系早已开跑。明的还没动作啊，因为两个大党不可能。对，那么早就有动作，顺时钟又顺风车。不过我是个人感觉啊，还是要吴怡农啊，因为他有国际观，最强棒的还是蒋万安嘛，而且他确实基层做得很棒。然后目前整个大环境来看，是对民进党比较优势。虽然绿营有大环境优势，不过在基本盘蓝大于绿的台北市，还是不敢大意。加上民众党有执政优势，各阵营磨刀霍霍。2022台北市长选战，蓝绿白都要超前部署。环宇新闻娱乐前张元春台北报道。